越剧《新巡案斩赋》，上海萧雅文化艺术有限公司舟山越剧团联袂演出。编剧潘新明、王锡春，导演陈山明。剧本改编李惠康，作曲夏思杰。舞美设计鲍茂公，灯光设计葛章华，舞台监督陈仁明。萧雅饰演徐青。刘南燕饰演李月素，邱家饰演周吉，安夏兰饰演徐成，陈亚玉饰演夫人，滕妙芬饰演乳娘，陈琳饰演陈虎根，陈飞饰演周军。古板王江峰，主仆洪辉。把他们轰出城去！愿我生生海边年，我心火一落，此情姑娘。皇上不下奏罪了，我思想团长敬仰报。行军安一路踏环道万径，曾万贪官自灭报，这罪名去进府门外。天不怕地不怕，怕不怕，丢了我头上无纱帽。本官今日与妖子在手，不离命愿。来呀，把他拖了出去。是，且慢。本听许卿死青天，今日快来，恰是度日是命。他把我附身为是玄文大圣许卿。将高长生带上来。是。你叫什么冤？要告什么人？早告18年前，杀害我父的财神许正。哪个许人？
赴大驾许城。赴大驾许城，不就是许安大人的父亲吗？用你慢慢讲来。大圣，嫂子，来呀，将他带回府院，听儿发落。多谢心爱大圣。你不是心爱大圣，你不是心爱大圣，有了他，我不怕许清来寻他；有了他，我最就不怕地无上。哼哼，哈哈哈哈哈！
京都杀空南京。路边来民哭声默默小调不曾读，喜情心中来宾个情。百姓饥渴思情，在民日夜派诸人，身为人王同王令，为民家人为从生。带上来，请汉岳镇上见上瓦。冤枉啊！大人冤枉啊！大人真是亲，冤仇何来呀？大人啊，家人这荒成名多了，朝廷所放的生计粮，我们家营这命是连一粒米都没有分到，我们总快饿死了啊！大人，大人救救我！愿你听说朝廷发放生计粮，岂不去万夫发放啊？是啊，我放纵长寿为累，长寿是最近的老家，将朝廷发放的生计粮，早已成约好封告事业，推常进他老家市场，所以高价出卖，谋取跑利呀！大人冤枉啊！求求大人冤枉啊！大人，小民臣不敢，正请问大人称万民草。上高人乱进府尹，非奸。告他，后来他人呐，老王当条无业何苦家？
一壶困关门，乱听都黑四分条，闻听得平安他人下江来，我同不跟秋中破，关来方高，请他人登上看明章，中堂官就被你免受监牢。高于几卷我死不去贼，贼你我自他发来，去他以为好听真没了，为民自黑，为民自黑，为民自黑。众乡亲，本府一令免人通关，求记罪名，多谢平安大人。哎呀，老人家。我家高老爷曾经暖下一路劳累，白天瓦车早开，晚上还要复开安住。高老爷，今晚你就早些歇息了吧。是。看他说有罪名，本官实在痛心。上日不幸上告罪己，江源不幸上告罪己，这里唯有上告罪己的万民堂啊！一张张上自有事，西偏来，高罪己身为夫应，应为代。文中造诣不善良，台中推翻不正在。血来上，他恶过内应在发威，少林剑有出无慈悲，鬼有人怒气冲冲，乃上来。李大人，暖金府尹追着举荐。哦，什么？有请。是，有请追大人。许安大人。哦，追大人，请坐啊。谢否。崔大人，生意到此，另有公过。徐大人暖下巡查，十分辛苦。明日下官他被随举为他人接风。崔大人，在民们此于三生火热之中，我看你还是把接风的热量吃下去，再没吧。
大人与贵民下官自大遥遥。贼大人，我此番人我南京，苦费了你不少心啊！我们许情同理，小人父母传千里，咋比他负罪不松手，要他不能将我满城八级。明他推人万岁不心急，我叫他出当水为啥子意？背着下水很生气，待到热就的心。证明他也是多生气，少见叫他把头低。贼大人，徐大人，我来问你，这4月里少林发下的钱单正在米粮，到哪里去了？5月里皇上征发的万贯巨款又到哪里去了？黎民百姓上告你推正枉法，不知何日铁证是谁？徐大人，你新官上任，有所不知。谈你越剧年长，就知道酒在于子，哪与不说心气，常在官上，其余不团之理。为官贼，为他人lưu掉回路，也为自己私度，图求前路啊！这文章对你很无良，你文府之岁在招张，身为老中官，对黎民共度淮南皆这样，汉兄四川救民间，灾民口中取大粮，万骑森林遭毒川，今朝里难宽量，自发买发，山上家人喜事了。自古嚣张，永续藏。徐大人，刁民高藏，不可轻信。你他人不信。下官这里也有一张草纸，他人看了便知。
我满腔热血，两个深。大人，巡按大人，巡按大人，只要你一案正来，一案必赢。此事便是天子弟子，你子我子，是在他生于今，下官就做你。考上人也在后此。哦，大人放心，我已将他逮为府院，与世隔绝，反复一死。速将他带来，明日我要亲自审问。家少老爷回来的吗？真是。我是谢家师娘。师娘，今晚大人为了何事要传话于你？是我下南京府尹，稍告18年前在我府的财神徐正。希望大人再传话于我。18年前，徐正酗酒为家，手里拿着一把专门鲜血的刀，给你外骂着你丈夫的名字，就是他。将我丈夫一刀捅死，还将他推上江中。是我让他举罪必行，连夜向你报信，告诉你徐家于贼于死于官府同好，你不能告状，怎能到审？正是你所言。18年前，我向官府上告徐正，差一点踏入流生。从此，我愿立父八家，他将为你埋下根源。不想18年后来了新王大神，一落乱下为民之害，是一颗出名无私、秉公执法的清官。因此我为父报仇的时候到了，我就拦路喊我，上告私人凶犯徐正。我今将南京府尹错审为是新安大神了，今日新安大神说参与我就来到这里。姑娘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请放随我去飞。姑娘，你是新安大神面前为我作证啊！哎呀，热死我！你不知道。境外大人他贼了，是谁？他就是你对人徐正的孩子，我的少老爷。哎呀，岳叔，你醒醒啊，岳叔！
你歇歇去吧。哎。并你拜见心爱他人，你是不是愿离有手？真是并你。这张场子可是你所写，正是凭你所写，理有书。据说这日日如许，倘若安静吃个冬眠一年，天理作事，倘若仓促，万岁命，非同儿戏。非同儿戏，我明白了。我做件事我对错了呀，真是公王啊，王可怎能把个心话，他身为平安全是他，我能做从今。凭你此上不告了。怎么不告状了？大人，虽是凭你此案已是隔18年，有些事却也记不清了。倘若上告，难免不出差错，与父亲问他身，我还出为院长，帮他人宽呀。你当真不告了？当真不告了。并因乃出家之人，理该实际功法，恪守清规，稍微为到案中少下念经，再也不问此事了。既然如此，上次留下，你为安去吧。不告状了，不告就太好了。日子长子从亲近，
究竟心，死去血永泪痕，他爱上多少冤，他爱上多少恨，世上恰若表里情，绝非娘让是真情，他来是结义把成高，真为得容比了心，莫非他怕十九的人缘无人闻，莫非他一直袭人是我无情，少老爷，你唤我何事？是娘来，请坐。哎呀，不，来，是娘，我家的你可好？老爷，我少老爷，请别讲，进宫之上。你来我家多少年了？20年了。你怎会来到我家？老夫人生下你之后，老身就来侍奉少老爷了。你来我家离开过吗？没呀。子娘，我再来问你，你以方才那个师太相识对吧？不相识，不相识。他到底是18年前我母亲杀人的命运啊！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但是你来我家20年，难道这12年前的事都不知道了吗？哎呀，少老爷呀，老身不知道18年前少老爷杀人的事，但老身却知道18年前少老爷从场所经常回来发财的事啊。已是18年前，正是。这张长子定是南京府以最近为大特内政作业事情，沟通岳员外以约束前来诬告入户，
杀人的苦恨，杀人的苦恼也来人啊！来！命大名鼎鼎，是今日天下之事，趁人不备，去到内外，将那李有松处死。18年前，我家大老爷杀了她的丈夫，是我帮她逃生。这18年来，她受尽了苦难，没有想到18年后，灾难已落在了她的身上。月叔啊，你的命好苦啊！带我前去告诉岳叔。心急慌忙，李月叔一时院上起红根，送得出门。敲门的是谁？今晚夫子娘，师太，快开门！师娘，你到此做什么？哎呀，岳叔啊，大事不好，你闯下大祸了呀！师娘。门外敲门的是谁？我们咕噜和尚进香完毕，开客难人，有劳师太引过方便。
先生，请稍等。哦。谢师太。哎，先生，你我看见师太呀。是不了交头一归零，家有神韵在上书。不为我他来问中间神灵，谁知得了不下去，我强自满往西往花雨。将心照不赢，他要杀我大现在，我跳江到等得一生，谁问心爱是青天，我深愿保全奉是人，想不到菩萨事故下去，倒叫我是心非心，是高非高，你我不说过真有灵吗？是啊，哎，不可惜你。你家都是心难人，逢乡祷告求神灵，苦就是多少心房共享人，偏遇凶祸遭不应。
不杀真为无已经，神医真不显人灵，心不求人以何用？闻香祷告是迷是心偏是山，我这里死掉妻子把上高，来一个是兄是姐是后是父，是陈林。不管你先生信不信，你此上定罪告不真。是太你我总是以一万三，外望上一点秘境，他家人本于是百姓，我怎能看着他去落眼睛？我自家真心告知他，也不是找道理。先生啊，你好心爱是何生？他是哪一个啊？他是啊，他是哪一个啊？他就是你随身之子叫许清。他固执许人就是我无忘情，看起来车上定是此女人，是太阳再问许清是晴天，是晴天，怎为人世亡离明？当年那清国难过家无子，与不大清国难敌我所病。天灭八公在这儿，燕城公要两三分，当一把同心同伙一家亲，当归国的念得紧，何况他无子我所听，请问他怎为大逆灭亲，不许情？是太你常常公我在来问，李小三怎为如此之难人？啊，我是听房山说的。你是听哪个说的？哦，倒要当面请教。我是听香客说的。哦，我倒想起来了，是太
若云我呢一丝发财，心怀人缘18层，也是万大心爱道，他来路高尚，八月生才知见了心爱面，他的人一番谁太插下让之外爱们。是太你在月爱，两来你定人仔细难中情。师太，我见你身着慌张，莫非高尚的师太就是你吗？不，先生你不要有言我语，让我不问清规。时候不早，先生请便。既然如此，何为有计？告辞。宋先生。我家少老爷见你他在车上，初当你被内经府医追击马痛，一怒之下，今夜就要派人杀你来了。你快去寻张高明去吧。哎呀，岳父！我都已经听见了，妹子。
南京府尹周家，他来向你俩祝贺。原来是周大人他还有请，请。徐老友夫人要去南京与巡外大人团聚，下官特来陪伴老大人一路同行。哦，与老周大人费心了。不过，徐老爷，夫为何之所依？何为夫之所惑？在这万事事宜之日，还需小心谨慎啊！此话怎讲？18年前，无法将杀人命案，18年后，一张堂子高到奔赴，那杀人凶手，那杀人凶手给杀。哦，老夫人，那杀人凶手杀不得，却是为何？他不是别人，就是你家老爷许成。哎呀，这于大人啊，你是个老爷杀人，是非受责。本府三审落问，一无差错。本府念及许老爷是巡外大人的父亲，父子终于血缘之亲。国若知情，再将此当呈交巡外大人。今日他来告知，巡外大人毕竟是你们的儿子，你俩早着准备，连面杀人偿命，举国花兄为家。下官前听伺候。建议生意兴隆，到了年终分后，恰少了一件，分明是他背着我做了手脚，我也查不到证据。那一天，你去娘家探亲，我就到五八将军旅设宴请他去，结果他在了，我也在了，因他是绝图正义，我质问他是非做了对不起我的事。一听跑过去，
看见他摇摇晃晃，一句强强陪他到江关，我把他母亲拉到儿来呀，怎么样？气得我把他抬到通公司，能听到他扑倒在地叫声错，上水碰过土地滚，把民间滚下了我。总以为我风高。
心更粗，王房高中喜红哟，忠义王房自成疾，谁知晓高堂今日他在生，上天海里谁滔天，你那无语之国连经心心相连，你无良策能救弟弟必后在。老母是王爷，自古忠孝两难全。
愿是为你领证王开明。好老从儿君王引我来让看齐，能够行事不离在民通，你去人情命难杀无真心，夫妻人难忘发杀真凶。乱军赋役，这就举荐。来得正好，有请。是，有请这大人。巡按大人，来呀！将这件拿下。且慢！许请你私乱不废，我已通报营部，并呈圣上。你私吞朝廷，真这样？你让上日老家王冠高价出罪，本院也杀夫塞落热出了。此以许人杀人一案，本院自有公道。来呀！呀，下去。许请你。大人，因你此伤，就记不告了。怎么又不告了？大人。困在夜里记心头，我挽着妻子之恨来报仇，拦路高堂在你手，谁知仇人是你父，我更听是你心头，我以为你不会杀人来灭口，你恰是进宫执法心慌。他心中杀情是对，要拉你官家无比算来，你光阴来老长无归，我心思进去少累，他中国要凄凄烦。你这样的好公，
下凭你自是一笔勾。李月说，38年前的命案，时隔多年，不容拖延。我要你先与我父亲当面对证。大人，报！李大人，太老爷、太夫人到。你吩咐下去，花园设立是。打开正门，出外迎接。是。我的儿郎，母亲。弟弟母亲在场，请随儿大礼崇拜。弟弟母亲，请上手。
父亲他满心欢喜生郎郎，他怎知明日谁要帮发上？我要将有酒开来张，总算是天上心上也罢。一股神，一股神，什么神啊？他家仆人王落发为你在哦。岳云素四太李玉素前来。并你结果定安大人。弟弟，你认识他啊？下去吧。是。儿啊，为吾知错了，你去烧死为吾吧，老爷。君自与香儿，把君家
见你跪下了。不能忘。
我许久杀，杀不用尽，是我害了自己。38年后，我不能在世纪将士徇私枉法，毁了一生前程啊！老爷。祝你的心。
世上凄凉的王法条条难用起，秉公断案系无私，耿耿担心灭亡体。南京府尹随即一让来。是。凄凉本官为何不轨？哦，请问巡案大人。岳永安立约书常告你无杀人一案，你是怎样取证的？你是怎样发落的？请你在公堂之上明言来呀！将许成一让来。是。18年前杀人害命，事情案件已发你万一何往可讲？杀身上命，谁给万事天后发落？谁这？你为官不忠，在当中王银暴力太荒庸，征集两款击穿丈夫，故灾名存耳聋。有谁的得加倍重？不顾罪名，我无私来荒中，万起罪名告发你，为吾王法在难用。我这里立即将你一方人之名正天，孝于天下，战谁是中？留于后人敲击中，刀不谁？将这些许人抬出去，斩谁是中？许去我
这句三恶令，为君命运。